我们今天来和睦住小木屋了，让胖虎吃点东西。我在边上收拾一下行李。我带的面，我老担心在山区买不到吃的。网上可以吃。妈妈，这个围巾当牵引绳吧，给你。胖虎的牵引绳被我扔到雪里找不到了，都来阿勒泰了，肯定是要一起去滑个雪的。上。车太高了，他上不去，只能给胖虎抬一下屁股来。你胖死了！到地方了，上，进来。好，别喝，别喝。拉胖虎的是我们找的向导弟弟。他说要给胖虎拉上去，笑死我了。还是牵上去吧，胖虎太重了。我刚拿出手机想给胖虎拍照，屎要拿我围巾上了，我的围巾归到屎了，他就走了。这附近好多狗，胖虎有点怕他想回车上。落荒而逃的胖虎，他去哪呀？他去找车，他不会乱走的，然后找车去了。胖虎认识别克的车，我滑下去把屎扔了。滑雪真好玩。有个狗跟着你是不是？干嘛啦？阿姨，我啥也没干，一直追着闻屁股是在耍流氓。我以为那只黑狗走了，结果他是去叫他兄弟一起过来了。走，流什么口水？走，看不上你，走。还跟他兄弟过来给他壮胆子。离那些公狗远一点，人家看你流口水，知道吗？啊，可以上，好，抬屁股抬。来。哎呦，我这一毛钱嘞！啊，你这在这里啊？玩累了，大家一起回来了。要饿晕了，刚好可以泡个面吃。吃哪个？一个紫菜虾米的，一个是商菌鸡汤味的。那我要商菌鸡汤的，可以。他们两个以为面是给他们吃的，这是非油炸面液，吃起来负担更轻。后面我们都住在比较偏僻的山区里，怕买不到吃的，特地带了华味坊的酸汤面液过来。想吃夜宵了，一冲一泡，4分钟就能吃了。这个紫菜虾米味加了老陈醋和香油，汤汁鲜香酸爽，面液劲道 Q 弹，一口热汤下肚，暖心又暖胃，好酸好爽。你的好吃吗？你尝一下。这个山菌鸡汤的也好吃，汤鲜味美。大家想吃的话，可以在抖音商城买，点商城进入秒杀，或者点评论区就能一键入同款。外面天还没黑，还可以出去玩一下。去玩吧，冲，看我冲！看我冲！原来小狗能跟朋友一起出来旅游会这么开心。还是屁锤我们。大胖丫头一身都是血了。甩一下再进去了。甩一甩，会不会甩？我来教你怎么让它甩。揉一下就走。看着就甩。好，甩一甩。刚才没有学会了，那么我也来揉一下。我们今天来和睦住小木屋了，让胖虎吃点东西。我在边上收拾一下行李。我带的面，我老担心在山区买不到吃的。网上可以吃。妈妈，这个围巾当牵引绳吧，给你。胖虎的牵引绳被我扔到雪里找不到了，都来阿勒泰了，肯定是要一起去滑个雪的。上。车太高了，他上不去，只能给胖虎抬一下屁股来。你胖死了！到地方了，上，进来。好，别喝，别喝。拉胖虎的是我们找的向导弟弟。他说要给胖虎拉上去，笑死我了。还是牵上去吧，胖虎太重了。我刚拿出手机想给胖虎拍照，屎要拿我围巾上了，我的围巾归到屎了，他就走了。这附近好多狗，胖虎有点怕他想回车上。落荒而逃的胖虎，他去哪呀？他去找车，他不会乱走的，然后找车去了。胖虎认识别克的车，我滑下去把屎扔了。滑雪真好玩。有个狗跟着你是不是？干嘛啦？阿姨，我啥也没干，一直追着闻屁股是在耍流氓。我以为那只黑狗走了，结果他是去叫他兄弟一起过来了。走，流什么口水？走，看不上你，走。还跟他兄弟过来给他壮胆子。离那些公狗远一点，人家看你流口水，知道吗？啊，可以上，好，抬屁股抬。来。哎呦，我这一毛钱嘞！啊，你这在这里啊？玩累了，大家一起回来了。
要饿晕了，刚好可以泡个面吃。吃哪个？一个紫菜虾米的，一个是商菌鸡汤味的。那我要商菌鸡汤的，可以。他们两个以为面是给他们吃的，这是非油炸面宴，吃起来负担更轻。后面我们都住在比较偏僻的山区里，怕买不到吃的，特地带了华味帮的酸汤面宴过来。想吃夜宵了，一冲一泡，4分钟就能吃了。这个紫菜虾米味加了老陈醋和香油，汤汁鲜香酸爽，面液劲道 Q 弹，一口热汤下肚，暖心又暖胃，好酸好爽。你的好吃吗？你尝一下。这个山菌鸡汤的也好吃，汤鲜味美。大家想吃的话，可以在抖音商城买，点商城进入秒杀，或者点评论区就能一键入同款。外面天还没黑，还可以出去玩一下。去玩吧，冲，碰我冲，碰我冲。原来小狗能跟朋友一起出来旅游会这么开心。还是屁锤我们。大胖丫头一身都是血了。甩一下再进去了。甩一甩，会不会甩？我来教你怎么让它甩。揉一下你的手，看着就甩。好，甩一甩。看到没有？学会了。那么我也来揉一下。我们今天来和睦住小木屋了，让胖虎吃点东西。我在边上收拾一下行李。我带的面，我老担心在山区买不到吃的。网上可以吃。妈妈，这个围巾当牵引绳吧，给你。胖虎的牵引绳被我扔到雪里，找不到了。都来阿勒泰了，肯定是要一起去滑个雪的。上。车太高了，他上不去，只能给胖虎抬下屁股了。你怕死了！到地方了，上，进来。好，别喝，别喝。拉胖虎的是我们找的向导弟弟。他说要给胖虎拉上去，笑死我了。还是牵上去吧，胖虎太重了。我刚拿出手机想给胖虎拍照，屎要拉我围巾上了。我的围巾归到屎了，他就走了。这附近好多狗，胖虎有点怕他想回车上。落荒而逃的胖虎，他去哪呀？他去找车，他不会乱走的，然后找车去了。胖虎认识别克的车，我滑下去把屎扔了。滑雪真好玩。有个狗跟着你是不是？干嘛啦？阿姨，我啥也没干，一直追着闻屁股是在耍流氓。我以为那只黑狗走了，结果他是去叫他兄弟一起过来了。走，流什么口水？走，看不上你，走。还敢叫他兄弟过来给他壮胆子。离那些公狗远一点，人家看你流口水，知道吗？可以上，好，抬屁股抬。哎呦，我的姨妈，我天哪！你自己在这里啊？玩累了，大家一起回来了。要饿晕了，刚好可以泡个面吃。吃哪个？一个紫菜虾米的。